107集。这个女子施展出来的掌法繁杂而可怕。张毅身处在这个狭窄的石洞之中，无法躲避，也无法抵挡。在这种情况之下，张毅只有是采取以攻对攻的方法，先把这个出手狠辣的红衣女子逼开再说。红衣女子的掌法如同是片片的利刀，张烨的手掌则像是一柄沉重而迅猛的斧头，还没有斩到，一股可怕的暗劲就已经逼近。如果红衣女子不闪不避的话，她固然可以将张烨切成几大块，但张烨这一刀也能够将她斩成两截。红衣女子惊讶地轻叫一声，两只手掌像是两片云一般挡住了张烨的手刀。砰！一声大响之下，张烨感觉到一股强横的出奇的劲力压过来，压得他的身子一震，整个人似乎要陷入到了石壁之中。而那个女子也被张烨震得退后了数步，眼中露出了不敢置信的神色。就在这个时候，一声尖利的叫声从天空传来。红衣女子骇然地往天空看去，只见一只巨大的怪鸟骤然收束住了翅膀，猛然地朝着自己疾扑而来。离地面还有数十丈的距离，怪鸟身上那股可怕的劲风就已经把地面上的石头都吹飞起来。红衣女子惊叫一声，陡然间划出一道残影，直直地朝着张烨藏身处的小洞而来。张烨心里一惊，就要出手的时候，这个女子喝道：里面让一点，姐要进去躲躲。这个时候张烨如果抢先出手，这个红衣女子绝对无法进入到小洞之中，但看到外面飞沙走石的样子，张烨知道她肯定是被怪鸟盯上了。如果自己出手的话，这个红衣女子绝对无法逃脱怪鸟的攻击。心里微微犹豫了一下，张烨任这个红衣女子进入到了小洞之中，只是两只手掌微微提起，暗暗地提防着。张烨藏身的这个小洞本来只够一个人藏身，这个红衣女子一挤进来，顿时把小洞塞得满满的，而张烨的身子也与这个红衣女子的身子贴得紧紧的。红衣女子身上那种清幽香气一下子就传入了张烨的鼻端。红衣女子刚刚进入到小洞之中，外面就听到一阵可怕的锐啸之声。随着这声锐啸之声，一个巨大的爪子骤然地从地上划过，坚硬的地面都被这个爪子抓出了一个深坑。看到这种情景，张烨的心不禁地提了起来。这个小洞很浅很浅，很小很小，如果怪鸟发现了这个小洞，它只需轻轻地伸出爪子一抓，它就在劫难逃了。张烨的担忧总算没有成为现实，那只怪鸟抓了个空，他立即飞掠出去，将20多丈外的一个少年抓上了天空，很快就消失在天空之中。危险过去，红衣女子这个时候才发现自己的整个身子竟然都挤到了张烨的怀里，张烨身上传过来的气息熏得他有点喘不过气来。红衣女子脸上红霞一展，身子骤然地窜了出去，冷冷地道：小子，今天的事情你不要说出去，否则姐打死你。张烨知道这个时候如果他出声，这个女子在羞怒交加之下只怕立即就要出手和他拼命，而经过刚才的交手，张烨知道这个红衣女子的修为比张一剑还要精神，而他的实力也是十分惊人，丝毫不在他之下，如果和他交战，自己一丝把握都没有。意识到这个红衣女子的厉害，张烨识趣地保持了沉默。红衣女子说了一句，
身子立即化成了一道红光，往前方而去。张烨伸出头看了一下，见到空中的怪鸟这时候已经少了许多，当下不再犹豫，闪身出了小山洞，往峡谷的深处而去。张烨往峡谷之中行出百余丈，忽发觉峡谷旁边的岩石之中竟然窜出了几条的人影。张烨看了一眼，心里立即恍然，这些人竟然也和自己一样，发现峡谷旁边有小洞可供藏身，于是躲到小洞之中，躲过了怪鸟的袭击。细细地打量了一眼，张烨发觉到，在这几个人之中，那个有着五道五重巅峰修为的司徒后土赫然就在其中。除了司徒后土之外，另外还有三男一女四个人。离张烨最近的是一个蓝衣劲装少年，此人身形彪悍，浓眉大眼，顾盼之间凛然生威。最让张烨注意的是他背后的两柄大锤，这两柄大锤十分粗大，看上去至少也有五六百斤，只是看上一眼，张烨立即就知道这个人肯定是一个力量超群的人。离张烨远一点的则是一个脸色苍白的瘦弱少年，这个人全身散发着一种阴森森的气息。张烨离他虽然有着二三十丈之远，依然能够感觉到那股阴冷之意，也不知道他修炼了什么奇功绝技。让张烨感觉到奇怪的是，这个瘦弱少年对自己似乎很是留意，自己打量着他的时候，他也在打量着自己，那目光之中竟然隐隐地带着一种怨怒与挑衅。这个家伙我与他根本就不认识，他为何这么瞪着我？张烨心里微微不爽，不过他也懒得去想，转而去打量其他的人。第三个少年则是一个背负着双刀的长身少年，此人的皮肤干燥而粗黑，看上去就像是一个烧火烧了数十年被火焰熏黑了的老人，他的双手却是出奇的洁白，看上去晶莹如玉，即使是一些女子的手掌也无法比得上他。虽然此人一副怪样子，但张烨却是不敢轻视于他。这个背负双刀的少年身上传来的气息冷肃如铁，森寒如冰，显然是一个实力极强的高手。离张烨最远的是一个十七八岁的娇小女子，此女样貌颇为清秀，黛眉如画，目光流转之中带着丝丝的媚态，让人看上一眼就再也难以移开目光。司徒后土等五人各自打量了一眼，目光之中都露出一丝凝重之色。这峡谷旁边的小洞虽说是躲避怪鸟的绝佳之处，但这洞穴实在是太小，能够在危急之中瞬间发现这些小洞并立即闪身来到小洞之中躲避怪鸟的人，无论是修为还是智慧都是同辈中的佼佼者，这种实力与智慧并存的人天然就是一个竞争的对手。司徒后土等五人似乎相识，他们互相看了一眼之后齐齐地将目光移到了张烨的身上，深深地看了一眼之后各自施展出身法往密林中而去。张烨微微摇头也紧随着而去。峡谷之中，张烨把背后的重刀拿到了手里，小心翼翼地在密林中前行。这个峡谷的密林之中有着种种的危险，除了先前所见到的那种可怕的血藤之外，还有着种种可怕的毒草，如一种像是针一般的毒草，它
它的叶子异常的锐利，如果一脚踩上去，那么鞋子就会被刺穿。叶子上面的毒液一沾到脚底，整只脚掌都变成乌黑，奇痛无比，又如一种生长在草丛之中，看上去完全无害的艳丽花儿，它向四周散发着阵阵的清香，这种清香也是蕴含着剧毒的，如果不慎闻到，修为浅的立即就是昏迷过去，而即使修为精湛的人闻上几下也会头晕眼花，战斗力大减。又如一些看上去普普通通的树木，一感觉到有人前来，立即就会伸出树枝，一把将人抓到树上面去，可怕到了极点。这些花草树木虽然有着极大的危险，但只要小心一些，倒也不用过于担心。最值得担心的还是密林里面的各种可怕的凶兽，这些凶兽常年生活在密林之中，每一只凶兽都有着独特的本事，攻击的手段诡异非常，一不小心下场就会异常的凄惨。转眼间，张烨已经在密林之中跋涉了三天，在这三天的时间里，张烨受到了十多次的袭击，这些凶兽与人类似乎有着不共戴天之仇，一见到人立即就会发动攻击，而凶兽的鼻子又是异常的敏锐，即使是想闪避也是办不到，总有一些凶兽莫名其妙的出现，然后发起凌厉的进攻。密林之中每天都能够听到少年们凄惨的叫声，也不知道凶兽将他们怎么样了，即使以张烨之能也是数次遇险，身上添加了数道的伤口。第四天中午，张烨来到了一处满地都是石头的地方，在这里整个峡谷都变得小了许多，而浓密的树木也没了踪影，举目看到全都是光秃秃的石头，而在几块巨大的石头后面赫然地站着数十个少年，这些少年的目光都紧紧地盯着石头深处不放，像是在打量着什么可怕的东西一般。张烨极目看过去，不由得倒抽了一口气，只见在数百丈之外竟然有着数百多个巨大的蜂巢，这些蜂巢外面飞行着一种拇指大小全身金光闪闪的怪蜂，这些怪蜂飞行的时候发出一阵阵闷雷一般的声音，屁股后面露出的那根尖刺隐隐地闪着金光，只是看看就让人头皮发麻。看到这些怪蜂，张烨总算知道这些少年们为何要在这里停留了。这一条的峡谷虽然宽达数十里，但到了这里却是骤然收缩到了数里，数百个巨大的蜂巢正正挡在峡谷的中间，无数的怪蜂飞舞盘旋于上空，如果从这里通过，那必将受到这些怪蜂的攻击。这些少年停留在这里，都在等待着别人先过去，但这里的每一个少年都是同辈之中的佼佼者，心智远胜普通人，面对这么一种看不透的怪风，他们每一个人都不愿意打头阵。张烨观察了一阵怪风，把目光收了回来，打量着巨石后面的少年，只见先前在峡谷口碰到的那几个实力强横的少年也站在几块石头之后，而在一块巨石的后面，一个少女正在走来走去，没走上数步就看一下那群怪蜂，一副焦急的模样。这个女子张烨一眼就认出来了，正是在峡谷口小洞处碰到的那个红衣女子。那个红衣女子这个时候也发现了张烨，她的眉毛微微一皱，复又拧头去观察那些怪蜂了。
这个红衣女子皱眉的动作很小很小，即使张烨也是在很留意的情况之下才看出来的，但就是这种轻微的小动作却落到了另一个人的眼中。张烨绕到一块石头之后，正想调息一下，就听到脚步声起，一个瘦弱的少年缓缓地朝着张烨行过来。这个瘦弱少年正是张烨在峡谷口碰到的那个阴森少年。张烨感觉到这个少年似乎是来意不善，心里微微一怔之下，也暗暗地提高了警惕，沉声说道：阁下是何人？我是何人，你用不着管。瘦弱少年冷冷地说道。小子，你老老实实地给我回答，在峡谷口的时候，你是不是惹他不高兴了？这一句话说得没头没脑的，但张烨却是第一时间就想到了那个红衣女子，他心里忖道：莫非这个小子就是那个红衣女子的追求者？他不是看到那个妞不爽了，就要给她出头吧？心里正想着，忽见那个瘦弱少年一只手骤然一抬，一股阴森森的气息骤然涌出，这股可怕的气息所过之处，连石块都被冻成了一坨坨的冰块，发出滋滋的怪响。而离这个瘦弱少年不远的一块巨石，更是发出一声怪响，上面瞬间就出现了数十条的裂缝。这是什么阵气？张烨心里一惊，行云步骤然施展，他的身子就那么平平地飘了起来，在眨眼不到的时间里飘到了数丈之外。瘦弱少年看到张烨急退，眼中闪过了一丝阴沉之色，他的身子骤然间掠出去，紧紧地追着张烨的身子，一只手划着玄妙的轨迹往张烨的天灵盖印去。天灵盖乃是最为重要的地方，如果被打中了，即使张烨有着天大的本事，也是死路一条。更何况这个少年修炼的真气明显不是普通的真气，这种怪异的真气即使被沾上了点儿，也是麻烦事儿。如果被打中，整个人只怕都要变成一坨冰。看到瘦弱少年紧紧相逼，张烨眼中闪过一丝怒意，忖道：这小子一语不发就施展杀手，难道以为我怕了他不成？张烨刚才后退目的只有一个，那就是拉开距离抽出重刀。在这个瘦弱少年紧紧逼上来的时候，张烨已经成功地把背后的重刀拔出，重刀扬起，刀眼逆流斩，骤然斩向了瘦弱少年的手掌。张烨手里的重刀重达697斤，在龙象之力的催动之下，一斩之力何止万斤。面对张烨携风带雷的一刀，那个瘦弱少年即使再自负，也不敢以肉掌硬的。他衣袖一斩，一柄薄薄的短剑骤然来到了他的手上，正好架住了张烨的一刀。当，张烨感觉到一股森然的寒意骤然地从对方的短剑之上传了过来，他拿着重刀的手，手掌和手臂之上瞬间结出了一层薄薄的冰。张烨吃惊之下连忙地运转龙象功，方才将这股寒意压下来。张烨刚才的一刀虽然只是随手而发，但在龙象功的催动之下，威力非同小可。那个瘦弱少年手里的短剑又薄又轻，硬接下张烨这么重的一刀，顿时吃了一个小亏。他的身子被张烨斩得倒退了数步，体内气血都微微地翻腾起来。啊，有人在战斗？张烨与那个瘦弱少年硬拼了一记，刀剑对碰发出来的声音立即引起了几个少年的注意，很快数十人就围了过来。
看到这么多的人围过来，瘦弱少年冷冷地看了张烨一眼，一声不发地走开了。张烨脸上神色不变，但瘦弱少年离开时目光之中蕴含着的一丝杀意，却是让张烨心里警惕大声。这个家伙气息阴阴森森的，就像是一条毒蛇，被他惦记着绝不是什么好事。如果能够找到机会，我得先下手为强，将他干掉了才好。听众朋友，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